来，我们看一下哈，浙江伊要问阿巴老师哈，有关当咱种地时阵有使用苦头石灰或者是杀草剂除草，啊，然后呢，再过来使用菌根菌、龙鳞菌，是不是会造成哈菌的死亡？如果那是要安尼爱哈，算讲，如果是不可以的话，那要相隔多久才能使用？这里目前吼，咱所有市面上利用的这杀草剂吼，含龙鳞菌拢无冲突，而且咱有甲试过啦吼。唯一有冲突的这个巴拉瓜吼，巴拉瓜啊，但是就是讲，做试验的时阵是伫一个平板吼，平板就是讲用一个培养皿吼，一个玻璃圆啊吼，内底有迄个菜叶。啊，菜园有一寡营养，啊，困咱的饲伫遐，啊，龙鳞菌伫管顶，对无？啊，伊会开始溶鳞，啊，溶鳞原底迄许白白，啊，你若是啊，白雾白雾，啊，若溶鳞菌有咧作用，伊去食遐就一个一只呢，迄个鳞会去互即个迄个磷酸钙吼，会去互溶鳞菌甲溶掉去，啊，所以去食遐就一只白白。啊，咱即马就甲伊滴一滴即个即个巴拉瓜落去吼，滴到迄个管顶的时阵呢，啊，溶鳞菌吼，伫巴拉瓜滴到迄个所在呢，伊袂过去吼，伊袂为迄个所在过。但是伫咱田底吼，无即种情形，对无？你巴拉瓜钻落，见着土，伊个巴拉瓜就叫土固定，所以伫土壤内底是无虾米款的即个影响吼。所以即个就是讲杀草剂咧、除草吼，你咧用即个菌根菌、用溶鳞菌呢，拢无影响吼。即咱有做过即种的即个试验啦吼，因为这是一个国家研究。计划来对其中的一部分哦，所以这个不是随便说说的啦哈，这绝对是有真科学的一个证据哦，所以这你也当真放心安尼来用。啊，这个苦头石灰哈，这个你那是含溶鳞菌染做灰安尼袂使哦，得讲伊个碱性哦，啊，你含溶鳞菌哦，溶鳞菌并讲你那是粉啊，咱你那是用溶鳞菌的粉的哈，粉的啊，你染苦头石灰啊，甲搅搅落去也无代志。足新鲜哈？为虾米？因为溶鳞菌的粉啊是虾米？是即个休眠孢子体，所以伊含碱性的物件做伙，伊是较慢发芽的，伊袂死啦吼。啊，但是咱无可能安尼去压啦吼，咱袂自找麻烦，所以咱通常苦头石灰用落吼。啊，咱即个溶鳞菌吼落压，啊，你苦头石灰有含土去烧，难你莫甲压伫迄个，你若是下苦头石灰嘛是散开的嘛，对无？你无可能也规撮伫迄个所在，所以伊就袂讲有一个碱性吼，碱性足集中的一个所在，所以这无啥要紧吼。啊，所以这应该是袂讲有即种的一个讲的死亡啊，是安怎的一个情形啦吼。啊，所以你会当真放心安尼来用吼。啊，这一般来讲，咱像东北市吼，咱通常是用下一撮啦，一撮啦，苦头石灰加即个有机肥吼，啊，甲伊搅搅的吼，悄悄的啊落去用吼，时阵来用，啊，即马开春了，咱来用，比如讲咱即马讲的是即、這个，咱咧讲的是即种水果啦吼，啊，开春咱迄阵咱用这种邻居，啊，所以这中间其实嘛无冲突啦吼，所以咧应用的时阵你唔免去，啊，那是咱短期来讲，咱苦头石灰咧压的时阵呢。嘛是野龟芳蕊产地，芳蕊产地，咱才开始种，种物件了，有菌根菌啊落去种，啊，你嘛无可能规撮的这苦头石灰，所以这你唔免烦恼讲会去家用，用到，除非你两行交做伙用，当然咱是无建议讲你两行交做伙用啦，吼，所以这大概是安尼一个使用的这方式，所以这应该袂去造成困的一个死亡，吼，伫遮要甲咱好朋友讲就是讲，这个苦头石灰，吼。是个好东西哦，因为迄个就是即、这个钙跟镁嘛吼，即伊个苦就是伊个苦就是有迄个镁吼，镁会苦哦。较早咱小时候吼，细汉的时阵，迄个盐啊、粗盐吼，即拢会湿淡，即卖盐敢会湿淡无啥会吼，因为即卖是纯的氯化钠。啊，较早迄个盐内底有钙，所以伊会潮解。啊，有即个镁，所以较早盐呢，那许会苦，所以较早人咧南的时阵拢会较扎手，但是嘛无安尼讲啦，吼，那当时啊，咱迄阵迄个食较咸，
啊，为什么食较咸？啊，因为呢，啊，这个做较粗重，所以啊，菜少哦。较即马拢是食菜配饭，啊，较早是食饭，真正是食饭配菜哦。大陆这边嘛是安尼，我看迄有诶咧食饭吼，迄工人吼咧食饭惊死人哦，迄一个饭哦拄啊冻，讲要家己诶面拢冻起。我讲哦，你也敢食会完？伊讲你看卖者，哎、啊，较几公斤尔，一个查囡仔吼，啊，较42公斤尔，食几碗？食四碗饭吼，迄白饭吼。一次吃四碗，但是配几样菜，两行青菜尔哦。爱青菜足咸的吼，真正是我足挡袂掉的吼。啊，时代无同款，但是呢，迄种镁吼，其实对人体适量的镁，其实对人体是有用的，给加好困哦，比较好睡哦。所以，嗯，即马个流行转来咧食迄个锅渣，迄个粗盐哦。可是那个粗盐个又没有碘，又没有碘，所以呢。啊呀，反正任何一项物件吼，有好有歹啦吼。啊，所以咱咧用这个物件，你这个苦豆酒灰吼，它就是有钙有镁。啊，但是呢，咱拢讲以后诶，哎、啊，有讲有啥物问题？它是碱性吼、哦，所以你个头那是碱性，你搁改用苦豆酒灰类，阿得爆惨诶吼。啊，所以呢，这个部分来讲，哎、啊，了解就是讲咱的头到底。是这个碱性啊，还是酸性啊？你啊碱性，啊你搁用苦头解灰类，哇，啊这就是罪上加罪哈！啊，所以啊，一定爱确定哦，唔当那这种未起来，咧较歹种啊。当时啊，种落心尾拢唔搞搞啊，就讲啊，人讲遐爱晓啦，遐安怎啦吼，还是安怎吼？我跟你讲啊，这个上界重要的这所在哈。啊，最主要这原因拢唔是伫遐啦吼，唔是叫你下个苦头石灰堆，对，下石灰堆当解决啊，下石灰堆杀菌，土呐经验咧石灰下堆个如海吼，啊石灰袂杀菌吼，你放心哈，啊，这个无遐那尼好个只，只是讲有当时啊酸性个这土壤呢，恰恰是一挂这个病菌比较容易产生，啊，所以那是酸性，哎，咱用石灰堆真正迄个病害减少，啊，但是。伊那是已经碱性诶，已经是碱性诶，即土壤啊，你搁用石灰类，伊迄个碱性诶变足悬诶，就很容易缺铁哦，即可能一寡问题嘛，拢会造出来哦，所以即还是要注意一下安尼啦，哈，嗯。